由于游戏最近风靡全球，但很少有人知道韩国早在8年前就上映过类似影片，同样也是精彩刺激，甚至还有过人之处。今天阿奇就带大家来看看这部差点被埋没的欺诈游戏吧。每个人的脸上都戴着一副面具出现在别人眼前，但在一样东西面前，不管是谁都会摘掉伪善面具，露出本来面目。这是某电视台为了刺激收视率举办的一场真人秀节目，经历3轮游戏的胜利者将获得奖金100亿元。不过游戏有些另类，主题是以欺诈为主，要想获胜就不能相信任何人。可总计40名参赛者都是主办方精挑细选出来的老实善良之人，选拔方式很奇特。在挑战选手毫不知情的情况下，剧组人员请来一位可怜的老太太在路边求助，当有好心人伸出援助之手时，老太太会借故将手提袋留给他们。女主多情就是众多好心人之一，她苦等老太太许久未果，最后在朋友的提醒下决定打开手提袋看看。当多情翻开上层的衣物后，整个人都惊呆了，原来底下装满了一叠叠大额钞票。多情紧张的不知如何是好，好不容易镇定下来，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把手提袋搬回家里，仔细清点完总计5亿元。他的内心无比矛盾，良知告诉他应该将钱送去警局，可这笔钱可以彻底改变他穷困潦倒的生活。多情就这样在不断抉择中躺在钞票堆上沉沉睡去。第二天清晨，多情被一阵敲门声吵醒，原来今天是还高利贷的日子，这债人小强早早就过来要钱了。多情吓得匆忙将巨款收好，面对小强的逼债，他冷冷地回了句没钱，想不到对方也没为难多情，居然和他一起吃起早餐来。因为小强知道还是学生的多情根本没什么偿还能力，欠下的巨款也都是他不靠谱的父亲所借，现在父亲跑路了，只好找到女儿头上。虽然现在的多情生活很拮据，可他最后还是决定将钱交给警局。小强无意中知道这事后，气得破口大骂，一直追到警局门口质问多情，难道你不想咸鱼翻身吗？有了这笔钱不但可以还清债务，还能随心所欲的买许多东西。可此时的多情坚定无比，如果他这样做了将会一辈子良心难安。小强也不是纯粹的坏人，最终被多情说动，松开了紧握袋子的双手。就在这时，袋子里传来手机铃声，多情连忙接起，谁知道是节目剧组打来的，恭喜多情通过考验成为参赛者。此时大量拍摄人员也冲了过来，多情则是不可思议的傻站在原地，不知如何是好。当他知道接下来要参加的游戏是以欺诈为主时，善良淳朴的多情打起了退堂鼓，可他又急需游戏奖金来替父还债，内心又开始纠结起来。直到一位老者的出现，才让多情做出了选择，他就是多情最为敬重的老师吴老。高中时期的多情因为家境贫寒，没少受到吴老师的照顾，现在吴老已经退休，老婆孩子也在国外定居，经济压力不小的他居然也参加了欺诈游戏。更加巧合的是，第一轮游戏中吴老和多情这对师生被分到同一组，他打算故意输给多情，到时候两人再平分第一轮游戏的奖金。多情最终被吴老说动，站上了节目舞台，主持人很快开始宣布第一轮比赛规则，这是一场奖金为5亿韩元的游戏，参赛者两人一组，每人都将获得5亿韩元作为游戏币，在未来的7天内，参赛者得想尽办法拿到对手的游戏币，除了使用暴力，其他任何方式不限，偷也好，骗也行，甚至可以对赌，最后拥有游戏币数量最多的一方获胜。同时主持人还不忘提醒，女主多情签完游戏合约后便开始清点钞票数量，随后被告知游戏币都有固定的编码，这是为了防止参赛者用其他钞票作弊。多情把钱带回家后立马询问游戏对手吴老该怎么办，对方建议得将双方的钱放到安全的地方才行，到时候他会当场认输，拿到奖金后一人2.5亿。对老师深信不疑的多情第二天就带着钱来到银行，和吴老一起将2人的游戏币存入银行金库中，事后吴老还把金库钥匙交给多情保管，让他在游戏结束前对着镜头打开金库就算赢了。幸福来得太突然，多情整个人都放松下来，想到马上就可以还清债务，于是狠下心来替父亲买下一套高档西服。当他还在沾沾自喜不可自拔时，忽然收到节目组发来的短信，提示多情手上的游戏币变为0元，这下他彻底傻眼了。节目组此时在给观众做着解释，原来金库里存放的游戏币已经不属于多情了，根据银行规定，仅仅拥有钥匙并不能打开金库门，得金库登记者也就是吴老到场才行。他知道真相后立马去找吴老，可对方却故意避而不见，真相已经不言而喻，多情被吴老骗了。他想不明白自己最为敬重的老师为什么会变成这样，更想不通这种人是如何通过筛选获得比赛资格的，于是多情再次跑过去想问的明白。此时的吴老终于撕下伪善的面具，原来当天他发现钞票的同时还看到了手提袋里的手机，原本想要拨过去敲诈对方一笔金额作为报酬，谁知电话一接通，
吴老就被告知通过筛选获得赢取百亿奖金的机会。知道真相的多情躲在家里哭得死去活来，这世道变化太快，可怜的小姑娘根本来不及适应。追债人小强从电视中知道多情的遭遇，连忙跑过来找他，称自己有办法反败为胜，这倒给了多情一丝希望。原来小强所谓的办法就是请高人出山，他在监狱中认识一个天才骗子谎言达人。通过小强的描述，多情渐渐明白他口中的高人到底有多厉害。仔细看，这个穿蓝色囚服的男人正在审问绑架儿童的嫌疑犯，他能通过微表情判断对方是否说谎。차종백화는무채색계열인데검은색아니고회색问出一大堆问题后，不用嫌犯回答，男人就已经得到想要的信息。被绑的孩子藏在位于地下停车场的灰色越野车中，一旁的警官看到后大为赞赏，这分明就是人工测谎仪。他的名字叫做泰宇，是首尔大学最年轻的教授，主攻心理行为学。因为将一家公司骗到破产，逼得债权人跳楼身亡，刑警无意间得知泰宇的特长，于是经常请他帮忙审问棘手的嫌疑犯。今天是泰宇刑满出狱的日子，女主多情早早来到监狱门口守候，因为她想请对方帮自己赢得欺诈游戏的比赛。泰宇在监狱中也有观看这档节目，内心傲娇的他起初十分看不起多情这种傻白甜。멍청한게착한건줄아는사람，可随后又逐渐发现多情的某些特质和自己的母亲很像。泰宇母亲就是因为太容易相信别人，最后被骗到走投无路。考虑再三，泰宇决定还是帮多情一把，并提出两个条件，奖金一人一半，完成这轮游戏就收手，不再参加下轮游戏。多情想都没想就答应下来。当游戏时间只剩下三天时，在泰宇的指导下，多情的反击开始了。第一步便是正式向吴老宣战，让他感受到压力。第二步就是监视，因为在游戏结束之前，吴老一定会去趟银行取回游戏币。这一招果然有用，两个人的严密监视让吴老压力倍增。随后不久，他又发现家里冒出大量浓烟，吓得他连忙打开窗户透气，想不到泰宇趁机从窗户里爬了进来。原来这些烟都是泰宇制造出来的，他想借此机会进来确认一些事情，因为泰宇已经猜到游戏币很有可能就在吴老的家里。因为没有人明知道自己被监视还寸步不离地守在家里，除非家里有什么重要的东西，吴老还想否认。只见多情提着装游戏币的箱子走了进来，吴老看到后大吃一惊，下意识地往卧室里瞟了一眼。泰宇终于确认游戏币就藏在他家里的卧室中，而存进金库的两箱游戏币其实在进入银行之前就被调包了。多情手里的箱子其实是空的，只是为了刺激吴老确认自己藏的游戏币还在原地，并没有被多情拿到手。此时的吴老也只好承认，不过很快又强势起来，就算你们知道了又能如何，比赛规定不能使用暴力，钱放在这里谁都偷不走。想不到泰宇却是一副自信满满的模样，临走前表示已经想到获胜的妙招了。这话一出，吓得吴老又给游戏币加了层保险，还时不时探头看看外面的泰宇两人。想不到泰宇什么都没做，只是将多情的手表把玩了一会儿，接着就下车独自离开了。随后不久，多情身上有比赛方发放的手机响了起来，吴老也同时接到通知，比赛将在明天下午5点整结束。吴老听完感觉胜利就在眼前，几乎是彻夜未眠的守在房间里。转眼来到第二天，看着时间一点点流逝，吴老激动的全身颤抖起来，而此时的多情却紧张无比。泰宇自从昨天走后就一直没再出现，眼看游戏时间就要到了，毫无办法的多情只好再次来到吴老家门口，不停哀求对方回心转意，匀一些奖金给自己替父亲还债。可此时的吴老哪里还顾得上这些，他的眼里只有逐渐到点的时间。随着5点的报时钟声响起，两名黑衣人来到吴老家门口，在得知是剧组回收游戏币的工作人员后，吴老热情地将他们请了进来，并主动将现金拿给他们清点。可他万万没想到，当时钟走到6点整时，又有两名工作人员来到他家里。吴老有些傻眼了，不是已经来人了吗？就在这时，泰宇终于现身，同时第一批进门的工作人员也走了出来，并将两箱游戏币交给了多情。原来之前的工作人员是小强带人假冒的，这下就连多情都傻眼了。一旁的吴老非常不忿，游戏结束时间是5点，是真正的剧组人员迟到了，谁知对方达到节目组下达的结束时间是6点，并非5点。吴老连忙掏出剧组给的手机确认，这时泰宇也掏出来一个同款手机，原来他之前设计着火进入吴老家时，已经偷偷换掉了节目组发给吴老的手机，并伪造节目组给他的新手机发了一条5点结束游戏的消息。吴老听完后这才恍然大悟，工作人员当场宣布多情获得游戏并赢得奖金5亿元。
在吴老家门口，他与江多情的手表拨慢了一个小时，告诉他之前为了布局，江多情的手表拨快了一小时，让他在五点的时候误以为六点，已经输掉比赛的假象。只有吴老看到他绝望的表情时，才不会起任何疑心。此时的多情彻底呆住了，原来自己也在泰宇的算计之中。不过他并没有因此生气，反而将之前约定的一半奖金递给了泰宇，接着便转身提着剩下的钱朝老吴家里走去，应该是要给可怜老人送爱心了。欺诈游戏的第一轮完美结束，22名选手参加欺诈游戏比赛，获胜奖金总计20亿元。游戏规则很简单，根据问题提交是或者否的选票，得票数量少的一方获胜，进入下一轮答题，直到剩下一人或者两人获得最终胜利。为了方便理解，主持人先带大家试玩一次。首先提出一个问题，你是女人吗？22名选手分别投票完毕，经过统计，回答是的有17名选手，回答否的有5名。根据比赛规则，胜利方为回答否的5名参赛选手，他们将顺利进入下一轮。有些人其实已经看出来了，这个游戏的关键并不是问题的答案，而是怎样让自己站在少数的一方。下面将正式进入比赛环节，机器随机选出一位选手上台提问，参赛者不用立即投票，接下来有两个小时的时间供他们自由发挥，选手们自然不会浪费这个大好机会，谨慎些的会小心翼翼的试探，豪放些的干脆蛊惑其他人选择是。可惜很快就被人揭穿他选否的意图，女主多情此时陷入纠结之中，并不知道接下来该如何操作。她在上一轮比赛中赢得5亿奖金后，原本想要放弃比赛的，可她恰好遇到比赛对手被人逼债的场景，最后选择以德报怨，替他还清了巨额债务。他由于无法支付比赛方的违约金，不得不参加第二轮游戏。多情向新认识的好友静雅提出一个方案，可以和大家一起合作，最后赢得奖金再平分。可静雅立刻反对，现在大家都不信任对方，再怎么合作都无济于事。这时候最强王者泰宇走了过来，他现在也是一名正式的参赛者，第一轮游戏中他只是给多情出谋划策的助理，几乎是以一己之力帮多情反败为胜，赢得第一轮游戏的胜利。因为他的表现太亮眼，主办方为了增加节目可看性，强烈要求泰宇作为参赛选手加入。泰宇起初是拒绝的，可主办方表示只要他能获得比赛的最终胜利，就会提供泰宇母亲死亡的真相。原先泰宇以为母亲只是被人算计，欠下巨额债务，最后走投无路，可他万万没想到，举办方居然还查出其中另有隐情。高智商诈骗犯泰宇在这欺诈游戏中简直如鱼得水，很快就找到游戏的漏洞。他告诉多情自己想到一个必胜法，但是需要八人组队才行，他需要多情帮忙和其他参赛选手接触，通过他们的细微表情，泰宇对每个人的性格都有个大致判断，接着很快就选出八位队友来，其中就包括多情和他的好友静雅。八人聚集在一间无人的监控室后，泰宇说出了自己的计划，八人小队在接下来的每轮游戏中平分成两组，分别选择不同答案，这样可以确保每轮都会有一个小组胜出。因为参赛人数总计22人，游戏一般不会超过三轮，最后他们小队中肯定会有人站到最后，到时候八人平分比赛奖金，这是最为稳妥的做法，大家纷纷点头赞同。为了确保赢得奖金的人能够分钱，八个人都签了一份纸质的合约。接着泰宇点名将小队分成两组，一组是泰宇所在的四人选择室，二组为多情所在的四人选否。为了防止泄密，泰宇将所有人的手机设置指纹锁，大家只能接收手机信息，不能主动拨打电话。投票时间开始，所有参赛选手纷纷上前投出手里的答案，最后的统计结果，选择是和否的比分为10比12。按照比赛规则，投票数量少的一方获胜，女主多情所在的四人小组选择否惨遭淘汰，男主泰宇所在的四人小组选择是，算上其他参赛者总共10人进入下一轮。这时候泰宇发现所有淘汰选手并没有半分沮丧，甚至还有人在偷偷使眼色，显然除了泰宇八人小队，还有其他人也展开了合作。很快第二轮猜题开始，这次提问者是个戴眼镜的小哥，他的问题很奇怪，我就是传说中的背叛者。所谓的背叛者一直是参赛者之间的一个传闻，据说他是得到举办方支持的人，会不择手段出卖队友来获得比赛的最终胜利。泰宇瞬间猜到这个背叛者也在组局，而且手段更加高明，如果他分别和其他的21名选手组成三个小队，而且能够操控选票，那么这个背叛者将永远立于不败之地。多情有个疑问，这么多人一起合作，到时候每个人分得的奖金将少得可怜。这一点泰宇也想到了，他猜测背叛者和其他人签订平分奖金的合约时，可能使用的是假身份，到时候翻脸不认人，就可以一个人独享所有奖金。
别忘了背叛者是得到官方支持的，弄个假身份也不算难事。可是要做这个局，必须得22人全部参与进来，也就是说背叛者同样藏身在泰宇小队，而且还是小队中获胜的四人之一。很明显背叛者并不是嫌疑最大的眼镜男，而是另有其人。为了把他揪出来，泰宇让小组中淘汰的四人分别盯梢，可惜却一无所获。其他三名获胜的组员并没有和其他人有过接触，那么这个背叛者是如何传递投票信息的呢？泰宇已经来不及确认，因为第二轮投票就要开始了。小组成员再次聚集，他们将决定接下来四人的分组情况。就在大家纠结不已时，静雅首先做出选择，看似随意无比的选择是，泰宇见状立马表示要跟他一样，剩下的科长和政客只能选择否了。当静雅喝完咖啡后，第二轮投票正式开始，结果很快出来，是和否的比分为4-6，泰宇和静雅再次晋级，另外两名胜利者分别是一位女子和眼镜男。一名淘汰的选手混混一直觉得眼镜男就是背叛者，上去将他猛揍一顿，好在最后被工作人员给拖了出去。紧接着第三轮提问者被抽了出来，这次居然是静雅，她的提问很自信。최후에남는한사람은접니다。现在泰宇小队只剩下他和静雅了，在自由时间里，除了泰宇直接告诉静雅他在下一轮会选择否以外，其他人没再做任何交流。四人很快投票完毕，主持人逐一宣布结果。第一张投票是眼镜哥的，他选择否，第二个选手也是否，很明显他和眼镜哥都要被淘汰了。第三张投票是静雅的，选择的是 yes， 他知道泰宇按照之前的商量选择的也是否，这个女人自觉将要获得游戏胜利，赢得20亿元奖金，激动的快要哭出来。可她的表情越来越奇怪，到最后居然开始放声大笑，接着摘掉眼镜和假发，此时的她就跟换了个人似的，原来之前的乖乖女模样都是伪装的，她才是传说中的背叛者。正如泰宇推测的一样，她的身份是假的，和队友签署分摊奖金的合约并不生效。就在大家气愤不已时，主持人宣布了泰宇的投票 yes。结果令人大吃一惊，泰宇并没有按照约定选择否的投票，因为他早就识破了静雅的假身份。在商量第二轮投票时，静雅选哪边都无所谓的态度和其他队友的纠结形成鲜明对比，出现这种情况只能说明静雅不注重输赢，或者是他知道自己能操控所有人投票，无论选哪边都能获胜。而且泰宇还发现静雅喝咖啡的动作很奇怪，仔细观察后确认这就是他和队友传递信息的方式，喝咖啡就代表是，不喝就表示否。静雅虽然被识破布局，但很快就恢复了镇定，因为比赛还没有结束，现在投票结果是2-2，需要大家再进行一次答题投票。这次选择提问的是泰宇，他的问题很普通。인생에서제일귀중한것은？可谁也没想到，他在当场就公布了自己的选择。泰宇小队成员很快就发现了这招的高明之处，如果其他三人想要获胜，就必须选择是，可他们都这样选了，反而会让泰宇获胜。想要破局的话，这三人必须再次展开合作。静雅承诺这次一定会用真实身份签订合约，可被静雅骗过一次的二人无论如何都不肯相信他。眼看自由时间就在他们三人无休止的争论中度过，几人还没商量出结果，他们最后决定先让静雅和另一名女子选择是，而眼镜哥和泰宇一样选择否，让这局再次打平，争取多一轮的自由时间来想办法。当三人的选票都由眼镜哥投递完之后，主持人开始公布结果。泰宇之前已经表态选择否，静雅和另一名女孩为是，可万万没想到眼镜哥的投票居然不是否 yes。 结果毫无疑问，泰宇获得了最终的胜利。直到这时，泰宇才露出胜利的笑容，原来他早就通过眼镜哥的言行看出他是个需要被温柔以待的人，最后派出善良的多情，顺利将眼镜哥拉入到自己的队伍中，让他在最后投票的时候改变立场。就这样，泰宇赢得了本轮游戏的20亿奖金，按照协议将由小队8个人平分，拿到钱的8个人才有资格参加下一轮比赛。不知道后面将有怎样的惊险刺激在等着他们，喜欢的朋友记得持续关注，咱们下期再见。这个高智商男人用非凡手段碾压对手，赢得了第二轮欺诈游戏的比赛，获得奖金20亿韩元，随后按照约定将奖金和另外7名队友平分，其中就有临阵倒戈的眼镜哥小俊。根据游戏规则，只要拿到钱的人就能晋级下一轮比赛。在上一轮中使用假身份的静雅想要独吞所有奖金，最后被泰宇识破诡计，可不管怎么说他也是队友之一，再加上台长的有意偏袒，最终静雅以假身份的名义分得游戏奖金，顺利获得下一轮比赛资格。这10名赢家拿着钱意气风发地走出比赛场地，有人欢喜有人忧，那些惨遭淘汰的人将要退回之前得到的所有比赛奖金。
奖金，其中不少人已经花掉大部分，等待他们的将是巨额债务。善良的多情又动了恻隐之心，被泰宇一顿斥责后才打消了援助的念头，可他心里始终放心不下，异想天开地询问泰宇，现在剩下的10个参赛者只要约定好，最后不管谁赢都将所有奖金平分，是不是就不会发生欠债和争斗了？泰宇有些嗤之以鼻，大家都得像你这么傻才行，只要有一个人背叛，最后还是互相争斗的场面。可多情还是坚信他说的方法能让所有人受益，这才是真正的必胜法。可泰宇始终对其他人都怀有戒心，奉劝多情先管好自己，别再被人坑了才是。想不到泰宇的担忧很快成为现实。第二天清晨，节目组的主持人江哥找到多情，根据合约内容，像多情这样的超高人气选手有义务配合节目组做一些官方宣传。多情早知道有这种说法，所以十分卖力地参与各种拍摄。为了表示感谢，江哥特意邀请多情共进晚餐。当得知杯中的红酒价值几千万后，多情握杯子的手都有些颤抖了。就在这时，受到邀请的泰宇也赶了过来，他对这种安排十分排斥，上百亿比赛节目的主持人单独请选手吃饭，这要传出去恐怕会引起轰动吧。江哥立马表示随后也会请其他选手吃饭的，可泰宇始终觉得这件事并非表面上这么简单，不过他也来不及考虑这些了。原因很简单，欺诈游戏新一轮比赛即将开始，参赛选手总计9名，比赛规则很简单，选手们给除了自己以外的其他人投票，每轮投3票，期间会有1个小时的自由时间留给选手拉票，总计10轮下来，获得票数最少的1个人被淘汰，剩下的8人则晋级下一轮游戏。比赛方还分给每人3亿韩元，可以在比赛过程中购买任何东西，只要不被淘汰，选手最终持有的游戏金额都归自己所有。这无疑使游戏刺激很多，在保证自己得票数不是最少的前提下，获得更多的游戏奖金才是正解。这次算是复活赛，上一轮比赛的唯一胜利者泰宇不用参加，可以直接晋级，少了他的帮助，小白女主多情无疑是压力最大的一个，可她始终没有忘记自己的必胜法，劝说大家不要竞争，只要约定好让胜利者平分奖金就行。起初大家还是比较赞同的，可现在队伍里多了个静雅，当即表示不乐意了。既然这轮是投票比赛，作为全民公敌的静雅自然成了大家首要淘汰对象，可她显然不会坐以待毙。只见静雅从包中掏出一叠东西扔在地上，赫然是多情浓妆艳抹的照片，以及她深夜和主持人江哥一起的合照。不明真相的选手们不由得大吃一惊，静雅则不停地添油加醋，多情看似单纯，实际上是个交际花，为了赢得比赛不惜勾搭主持人。其实这些照片都是主持人江哥以宣传的名义邀请多情拍摄的，之后再故意送给静雅作为陷害的道具，目的只是为了增加节目的可看性。要是没这一出，静雅将毫无悬念的出局。这一招果然有用，不仅观众大失所望，连带着其他选手也对多情无比厌恶，不知不觉就将他孤立起来。多情再如何解释也是无济于事，现在他反而成了最有可能被淘汰的人。就在这时，罪魁祸首静雅走了过来，他十分大方地承认是自己陷害多情的，可这是欺诈游戏，做任何事都不算过分。不过现在还有补救的机会，那就是在接下来10轮投票中，他们两人互相给对方投票，这样他们可以分别获得30票，绝对不会成为票数最低的人。多情听完后觉得十分可行，欣然接受了静雅的提议。第1轮投票开始，多情朝静雅使了个眼色后，毫不犹豫地给他投了3票，可结果一出来，多情愣住了，静雅获得6票，其他人都是3票，唯独多情是0票。原来静雅并没有按照承诺投票给多情，而是和眼镜哥小俊约定互相投票，这让他一下获得6票，小白多情这才意识到被耍了，可却毫无办法。接下来2轮投票结束，多情仍然是0票，其他人的票数都在稳步增长，显然他们彼此间也约定了两互投的协议，而多情只能将自己的票数平均投给其他人。很快投完6轮，多情的得票数仍然是0，按照这趋势发展下去，他将成为最终淘汰者。在这一轮的休息时间中，郑科长良心发现，主动找到多情，说出了静雅的阴谋。原来在第一轮投票之前，其他7人已经想到2位票的办法，这样大家都可以得到30票，剩下要淘汰的人只能是多情和静雅了。谁知道静雅突然冒出来，表示他和多情联手也会得到30票，可你们这么多人中，静雅只要花一些钱买通其中一人背叛，不投票给搭档，那么对方就会惨遭淘汰。这话一出，大家都震惊了，可静雅还有后招，她表示到时候会背叛多情，这样她就能100%出局，让大家稳如泰山，可前提是每个人都得交给静雅5000万元作为保护费。大家被逼无奈，全都乖乖上交，最后还用手机签订了受官方保护的合约。可现在郑科长就算将真相告
告诉多情，他也想不出任何破局的办法。正在现场观看比赛的小强见状，立刻打电话向泰宇求助，可万万没想到，泰宇现在也是自身难保，只见他整个人都被吊在高空，绳子也被人做了手脚，随时都要断裂。原来他早就察觉到节目组别有用心，趁着不用比赛的间隙，来到之前那些被淘汰的选手家中，发现有些人居然凭空消失了，可是家中的宠物还在，显然不是正常离开的。可随后泰宇就被人敲了闷棍，等他再次醒来时，就被吊在空中，好在他凭借过人的胆识，最终化险为夷。可他也意识到，这是有心人给自己的一次警告，如果再继续追查下去，可能会有生命危险。当泰宇得知多情的糟糕处境后，决定立马前往游戏现场，帮他渡过难关。此时的多情已经绝望，自知毫无胜算的可能，谁知道静雅再次出现，提出想要和他赌一把，如果多情赢了，可以得到静雅一半的票数，避免被淘汰，如果输了，则要分 1.5 亿元游戏奖金给静雅。多情想了想，这也许是唯一能够翻盘的机会了，在了解到游戏规则后，欣然答应了静雅的邀请。这是一场涉及 1.5 亿奖金的猜牌游戏，将一张两边都是背面的双面牌和一张王牌同时放进袋子里，游戏选手抽出一张牌，背面朝上放在桌子上，翻过来后如果是王则多情获胜，如果还是背面则静雅获胜，谁先获胜十次将赢得赌局的最终胜利。另外还有个补充，如果抽出来的牌不是背面，那就得放回去重新抽一次。两人很快开始游戏，第一局翻出来的是王，多情赢了，可第二轮翻到的就是背面，接着多情越输越多，转眼已经输了九次，直到最后一轮翻牌，结果还是背面。毫无疑问，多情输掉了赌局，这下他惨了，不仅要输掉游戏，还损失 1.5 亿韩元。就在傻姑娘不住的唉声叹气时，一身摄影师打扮的泰宇突然出现，原来他接到小强的求助电话后，第一时间就赶到游戏赛场，随手关掉现场的电闸，成功混了进来。两人悄悄来到没有摄像头的地方，多情开始大倒苦水，自己根本不适合参加欺诈游戏，谁知泰宇却胸有成竹，现在游戏还没结束，谁输谁赢由他说了算。泰宇先是识破了静雅在翻牌游戏中耍的花招，他可以引导多情选择代表光明的王牌。其实从那一刻起，多情已经输了，因为抽卡时出现正面，那就得放进去重新抽，可也只有多情的王牌会出现这种情况，静雅的双面牌无论哪边朝上都不用重新选，这样胜负的概率并不是50比50了，多情想要赢的机会其实只有 25%。 十局累计下来，多情基本是必输的局面，直到现在他才恍然大悟，显然再次受到不小的打击。泰宇见状也是动了真火，承诺要让所有选手知道欺骗多情的代价是什么，接下来就是他们的报复时间了。只见多情再次找到静雅，提出还想来一次翻牌对赌游戏，如果多情赢了就获得静雅一半的选票，也就是12票，如果输了就给静雅 1.5 亿韩元。静雅提出想要赌可以，但多情还得选择王牌，多情想都没想就答应了。静雅见状脸上不由露出嘲弄的神色，起初正如他所料，比分再次大幅领先，可当他赢了九局临近胜利时，多情居然连胜几把，直到最后奇迹般的反败为胜。原来这都是泰宇帮多情设计的局，他让多情在双面牌上做个肉眼看不见但是可以感觉到的印痕，这样他在抽取时就能排除掉双面牌，每次摸出来的都是王牌，即使静雅起疑也只会查看抽出来的王牌，而且之前的优势成功让静雅掉以轻心，即使能够反应过来已经晚了。这场赌局直接导致第七轮投票结果出现变化，静雅的一半选票被多情赢走，现在他俩再次站在了同一起跑线，众人见了也大吃一惊，这才想起来已经获得的选票是可以转移买卖的。可这并不意味着多情有多大优势，因为按照大家的合作协议，多情在接下来还是无法获得任何投票。果然第八轮投票后，多情再次垫底，眼看局势已定，静雅露出自信的笑容，善良的郑科长和小俊也只能投以歉意的目光，不过他们并不知道欺诈之王泰宇已经出手了，接下来的局势谁都无法预料。只见多情单独找到选手一员，表示要将自己剩下的 1.5 亿韩元换取对方的九张投票，这样多情的票数就变成21。静雅算上第九轮和第十轮的得票，最多也只能获得21票，这样多情和静雅就打成平手了。一员想想自己就算少了九票，可十轮过后得票数不但比静雅多，不会被淘汰，还能白白得到 1.5 亿元，最终欣然接受。可谁也没想到，当公布第九轮的投票结果时，在座的所有人都大吃一惊，多情居然获得了75票。原来他不仅仅是从议员手里买了九票，而是和除了静雅外的所有选手都进行了交易，结果就是剩下的其他选手全都变成了21票。不过静雅有些惊讶，他上轮才15票，算上这轮得到的3票应该是18票才对，想不到是多情将自己的3票也投给了他。静雅这才明白，包括自己在内的所有人都落入了多情的圈套中，不过他很快发现漏洞，多情和其他七位选手交易的话每人至少 1.5 亿元，多情哪里能付出这么多钱，于是仔细看了合
合约，说是在比赛结束之前给钱。主持人也出面解释，如果到时候无法履行合约，多琴将会被淘汰出局，并收回所有的游戏奖金。就在大家猜测多琴是不是要赖账时，泰宇终于不再隐藏，大步走到台前，告诉大家多琴会按照合约给钱。不过现在大家不该计较这些吧，看看屏幕上的投票数，所有人都是倒数第一。那么在接下来的最后一轮投票中，想要不被淘汰，就找票数最多的多琴购买投票吧。眼见多琴胜出已成定局，可泰宇既然决定要报复这些背叛者，仅仅只是胜出，那肯定是远远不够的。想要欣赏泰宇是如何用他聪明的头脑榨干在场所有人，让他们付出惨痛代价的朋友们，记得持续关注阿奇，下期更精彩。善良呆萌的女主多琴参加第三轮欺诈游戏，起初被对手骗得惨不忍睹，得票数最低的她注定要被淘汰。好在关键时刻，高智商诈骗犯泰宇现身，瞬间帮她扳回劣势，一举成了票数最多的人，而其他八名选手全都变成倒数第一。泰宇现场放话，想要不被淘汰，那就得找多琴买选票。起初选手们有些不服气，大不了淘汰掉，至少还能保住手上的3亿游戏币。泰宇在一旁提醒他们，如果中途淘汰，就得退回所有游戏奖金。其中的社会哥不服气了，他拿到手的钱谁都别想再要回去。泰宇听完后笑了笑，他已经调查过了，上一轮被淘汰的13个人，按规定归还奖金的只有5人，还有5人通过贷款或者高利贷才好不容易还上，最后剩下3人已经人间蒸发。有人猜测他们是不是逃走了，泰宇觉得可能性很小，因为其中一位叫小敏的失踪女子，她的宠物狗还在家里。这话一出，大家全都毛骨悚然，那3人到底去哪了？律师这时候也发话了，小敏被淘汰后曾经找过自己，她因为已经花光了奖金，实在无法还款，询问律师能不能起诉游戏方，因为这种提前支付奖金的行为只是单纯的制造话题，在律师答复胜诉的可能性不大后，小敏的电话就一直关机，这下众人更慌了。果然没多久，议员助理和郑科长就顶不住压力，找到泰宇和多琴，表达了想要购买选票的想法。现在是卖方市场，泰宇直接狮子大开口，一张选票5000万，3张起卖。二人纠结好久，最后还是忍痛支付1.5亿，购买了3票。一旁的多琴有些不忍，可泰宇告诉他，这是背叛者们必须付出的代价。随着购买的人越来越多，泰宇直接提价8000万一票，之前已经有人买了，如果剩下的人不买将必输无疑。对于这样的天价，他们也不得不咬牙接受。其中的演员还耍小聪明，以4000万的价格卖了一票给小俊，交易完成才反应过来，自己很有可能成为票数最少的那位了。最后只能舔着脸花光所有游戏币去找多琴买票，最终所有选手都被泰宇祸害了一顿，甚至还有人觉得自己买的票数不够，又跑来二次购买的。虽然选手们还有一轮投票的机会，可之前已经签订了户头协议，无法在这上面动歪脑筋了。唯一的变数就在于多琴卖多少票给他们，换句话说，最终谁淘汰多琴说了算。很快最后一轮投票完毕，主持人开始公布最终的票数，多琴还剩31票位居第一，共同第二位的有7位，得到30票他们也都可以顺利晋级，只有最后一位得到29票的人才会被淘汰。已经确定获得30票的人欢呼雀跃不已，现在只剩下静雅和郑科长还不知道票数，坑了多琴好几次的静雅自知希望不大，难免有些沮丧。谁知结果一公布，静雅获得30票，最终淘汰者居然是郑科长。这个男人崩溃了，每天在公司加班到深夜，没时间娱乐，没时间陪家人，因为母亲重病住院，他去医院看望耽误了加班，最后被公司无情辞退。现在好不容易走到欺诈游戏第三轮，可最终还是被眼前这位善良女孩淘汰。谁说男儿有泪不轻弹，社会对他太不公平了。就在这时，多琴站了出来，当所有人都选择背叛时，只有郑科长过来好心提醒，他之所以选择淘汰郑科长，恰恰是想回报他，这轮游戏他赚了很多奖金，决定拿出一部分帮郑科长还清因为母亲治病欠下的所有债务，以后的生活中他也能心无旁骛地照顾家人。这时候主持人宣布，多琴总计赢得奖金27亿，除去替郑科长补齐债务所需的7亿，还剩下20亿。多琴此时又做出一个惊人决定，他准备将剩下的钱平分给场上的选手，这样也能弥补他们在游戏中的损失。众人听完后不由大吃一惊，想不通多琴为什么要这么做。过了好一会儿，多琴才说出心中想法，这个节目真的只有互相欺骗吗？他始终坚信人与人之间可以彼此信任结成合作的。郑科长感触最大，十分懊悔之前和大家一起欺骗多琴的行为。其他选手听完后也是面露愧疚之色。最终第三轮欺诈游戏圆满结束，3天的假期让所有人都回归到正常的生活当中。泰宇带着多琴来到他母亲的公墓，再次想起母亲临终前说过的话，人与人之间相互信任真的有错吗？
同样的话在泰宇出狱后的第一时间也从多情口中听到，这也是他不求回报的支持多情的原因。三天过去，第四轮欺诈游戏即将开始，主持人江哥详细的介绍了比赛规则，总共九名选手将进行三场选举，每次选出的国王具有分配游戏奖金和指定淘汰者的权限。游戏的第一步是在24小时之内由参赛选手选出用来竞选国王的候选者，前提条件是候选者必须是参赛选手以外的人。选手们瞬间明白，候选者应该由最亲密的人担当，这样不但能分得大量游戏奖金，还可以避免选手被淘汰。多情建议大家合作，共同挑选一个候选者就行了，可这想法还是太天真了。这局属于拉票式比赛，一员最有优势。泰宇很快就察觉出他想要自己找候选人搭档的想法，另外自私的静雅肯定也不会甘心和大家平分好处。剩下的泰宇和多情六人还算团结，决定共同推选出一位候选人。最后泰宇建议让追债人小强来担当此人，议员果然选择单飞，找来了他的上级普议员。多年的选举拉票经验可以让他在这场游戏中占据很大优势。就在这时，静雅站了出来，表示他也要选择一位候选人。大家有些不解，现场也没别人了，他要选择谁？只见静雅径直走到主持人旁边，表示要选的人就是他。现场所有的人包括主持人自己都傻眼了，这都可以吗？其实这也是节目组为了吸引眼球故意设置的，尤其是对主持人江哥早就看不顺眼的台长，认为这样一来不但给泰宇制造一个强劲对手，还可以名正言顺的剥夺江哥主持人的职责。不过静雅确实是个狠角色，这边和台长达成协议，转眼间又和江哥密谋起来，让江哥这个主持人来参加游戏。大部分选手都是反对的，想不到泰宇却一反常态的支持。在他看来，作为游戏策划者的江哥一定还有更深层次的阴谋，与其这样让他高高在上的看着，不如将他拉下来一起比一比。不过其他人不能理解这种想法，好不容易聚集起来的小同盟再次土崩瓦解，善良的多情自然不会放任不管，主动跑上去解释，可惜大家都不买账。相信多情可以，但是对诈骗犯泰宇那是一百个不放心。就这样，原主持人江哥变成国王候选人，主持工作由电视台台长暂代。欺诈游戏第四轮比赛正式开始，参赛的九名选手作为选民，从三名候选人中选出国王。和现实生活中的一样，候选人在投票之前可以向选民做出承诺，内容就是怎么分钱给大家，说白了就是用实际好处来拉票。总计三轮投票，每轮获得票数最高者成为国王，当选者必须按照之前的承诺分给选民游戏奖金以及指定淘汰者。第一二轮的国王可以指定淘汰一名不支持自己的选手，第三轮的国王可以指定淘汰任意两名选手。不过值得注意的是，候选人在三轮竞选中将有一次机会做出假的承诺，也就是说当选国王后可以不必遵守承诺。这游戏中的奖金是每块价值1000万的金币，金币分为两部分，每位选手有1亿金币存在个人金库中，而只有国王才能靠近并支配的国库中存有9亿金币，这是用来兑现承诺的。泰宇很快发现这轮游戏的关键就是候选人如何利用真假承诺，让选民觉得能从中获得最大收益，从而投出手中宝贵的选票。多情在一旁总结，无非就是让选民产生信任感。泰宇对此深表赞同，并制定了行动方案，让小强在第一轮选举中就用掉假承诺，那么选民就会相信后面两轮承诺必然是真的。很快第一轮拉票开始，首位上场的候选人是朴议员，他这次选择的是真承诺。제가대통령에당선된다면저는국고에구1억씩随后二号候选者小强上场，谨慎地按下真假按键后开始做出承诺。제가대통령에당선된다면모두에게각각，可这话一出，所有人都觉得是假承诺，因为国库里总共才9亿。三号候选人江哥的承诺很有意思。제가당선된다면우선모든주권을1억씩저희지지자들에게주겠습니다。三位候选人承诺完毕后，将开始进行舆论调查环节。选民按下的红黄蓝分别代表支持的三位候选人，如果选择白色则表示中立。接下来三位候选者可以根据调查结果对选民进行游说，不过需要支付一定的游说费给对方。选手中除了多情和泰宇明确支持小强，静雅支持江哥和这对议员外，其他人都选择了中立，他们无非是想代价而沽，获得更多好处。泰宇组合明显是要放弃第一轮，因为大家都看出来了小强的假承诺，自然不会投票给他。江哥这边则派出静雅找人单独游说，每次需要支付1000万，只有朴议员这边手笔最大，将所有选民聚集起来进行团体游说，这将要支付5000万元。为了增强效果，还把善于妖言惑众的巫女拉来帮腔。当他念叨完毕后，投票正式开始，所有选民都走进小帐篷中签好选票，然后投进票箱中。结果让人意外，小强零票，江哥获得7票，成为本轮国王。现在只有他有资格打开国库开始结算承诺，从每位支持他的选民中拿走1亿冲入国库，接着将国库中的所有金币返还给他们。
如果他之前选择的是真承诺，给他投票的人将能分到2亿奖金，接下来将由国王在不支持他的选民中指定淘汰者。泰宇和多情为了防止被淘汰，这一轮他们也是选的江歌，只有给朴议员投票的巫女和议员助理面临淘汰的风险。最终喜欢嚼舌头的巫女被江歌淘汰，剩下的选手都迫不及待地打开个人金库查看奖金，结果大失所望，因为江歌的这次承诺是假的，支持者们一分钱都没得到，还白白损失1亿金币。机智超群的江歌到底有什么打算？他难道不知道这样做会在接下来两轮投票中陷入被动吗？事情绝对没这么简单，肯定还有不为人知的后手。而作为同等对手的泰宇又将如何应对呢？咱们拭目以待吧。很快第二轮竞选开始，首先是三位候选者开始拉票。第一位上场的候选者朴议员承诺，他将收取给他投票的选民每人1元，然后再加上国库中的所有钱分给选民，这和上一轮中江歌的承诺一样，难免遭受众人的鄙视。第二位上场的小强很实在，承诺将会把国库里的所有钱分给他的支持者。最后是江歌，他的承诺再次出人意料。如果只分给三个人，那么支持他的选民至少获得6亿以上。最后他又补充，在接下来的民意调查中，之前选择中立的选民最先支持他的前三位同样可以获得。这话一出，静雅坐不住了，因为他早就选择支持江歌，所以是分不到承诺中的6亿元的。中立者们听完后毫不犹豫地在民意调查中选择了江歌，剩下的小俊反应慢了一步，发现已经有三个人选择了江歌，他只好再次选择中立。这下女主多情慌了，江歌又拉了三位支持者，再算上铁杆支持者静雅，那么他就能获得4票，胜券在握了。因为现在总共也只剩下8位选民。不过泰宇并不慌张，他发现静雅这次并没有支持江歌，而是选择了中立。原来他还在为江歌不准备分钱给自己而耿耿于怀。选择支持江歌的三人原本以为可以稳操胜券的，想不到静雅居然选择背叛，这下也有些慌了。江歌立马安排律师去警告静雅，背叛他的下场将会很惨。可静雅根本不把威胁当回事，反而提出一个更大胆的想法，如果自己和他们三人联手组成同盟，那么将会变成影响选举胜负的关键，到时候就能得到更为丰厚的报酬。多情这边也没闲着，凭着和小俊的深厚交情，终于成功将他拉入到自己的队伍中。朴议员虽然没脑子，但很会把握机会，立刻上去和静雅这组新生势力谈判，最终答应对方提出的条件，那就是剩下两轮的报酬分配和指定淘汰者都由静雅说了算。泰宇也看到了这边的情况，轻声在小强耳边低语一番后，就见他径直走到新组合这边，开始狂喷垃圾话。其中的社会哥本来脾气就很暴躁，立马上前和他打了起来。结果他们二人都被工作人员带到小黑屋进行反省，直到开始第二轮投票为止。朴议员看到他们走远，非常担心社会哥会叛变，居然又想到一个投机取巧的方法。只见新组合剩下的三人和议员助理投完票后，立马将填选票的小帐篷围了起来，其他人根本进不去。主持人提醒其他选民不能使用暴力闯入，这下多情彻底慌了神，居然还能这样操作。朴议员则在一旁得意洋洋，已经开始幻想竞选成功的场景了。出乎意料的是，他最想要淘汰的人居然是刚刚违规的社会哥。因为排除掉这个不稳定因素，在之后的第三轮投票中，拥有4名支持者的他还是稳赢的局面。社会哥听完后不由勃然大怒，可拿他却毫无办法。不过这时候泰宇站出来，径直走到演员面前，抬起了一只手掌，对方见状居然松开同伴的手，和他完成击掌。原来演员是站在泰宇这边的。就在刚刚小强和社会哥打斗的时候，小俊承诺塞给了演员一张字条，上面是泰宇用来拉拢他的留言。朴议员在剩下的2次承诺中肯定有1次是假的，演员的收益将会受损。而且最后一轮竞选中，朴议员只要新组合中的3位就够了，演员将有1/4的可能被抛弃。不如来到只剩下2个真承诺的泰宇这边，作为反败为胜的关键，这些都是大实话。演员最终被泰宇策反，还有一位被同样理由劝服的人，就是和小强一起关进小黑屋的社会哥了。最终投票结果公布，候选者小强以5-3的优势成为本轮国王。随后他立即走进国库中，准备按照承诺分钱给支持者们。这个男人打开国库大门时，发现存在里面的18亿金币居然不翼而飞，这下他彻底呆住了，立马将消息告诉大家。众人十分疑惑，国库中的钱到底去哪里了？第一轮江歌胜利后，他的支持者一分钱都没得到，显然是个假承诺，那么钱应该都留在国库中才对。这时候泰宇想到一种可能，那就是江歌将所有钱秘密分给了某一个人，因为承诺中他只是说将钱分给支持者们，并没有说是均分。泰宇现在十分确定江歌第一轮的承诺是真的，而且国库的钱就在某个人的私人金库中，现在当务之急就是找到这笔钱，否则小强会因为无法兑现承诺而惨遭淘汰。泰宇一一查看了他这边每个人的金库，
发现都是空的后，于是断定钱肯定就在另外一方的律师或者静雅身上了。只要找到拥有者，并用国王的权力把他淘汰掉，那么个人金库中的钱会再次回到国库中。不过对方两人肯定不会打开金库让泰宇查看，他只好再次耍个小手段。只见泰宇径直走到静雅面前，拿出一张字条给他看，钱如果在你手上，我将直接淘汰你，如果不在你手上，那么请在地上写出来。静雅见了不敢有任何迟疑，立马蹲下来写字，钱果然不在他那里。由于泰宇的友谊站位，站在一旁的律师角度看来，就像是静雅打开个人金库让泰宇查看一样，于是律师彻底慌了。不过泰宇还不确定静雅是不是在撒谎，于是再用同样的方法对律师进行了一次试探。律师非常担心被淘汰，立马跪下来承认钱就在他那里，求泰宇放过自己。可现在泰宇已经得到想要的答案，哪里管他的死活。就这样，律师最终成了本轮淘汰者，现在只剩下七位选民了。看似泰宇这边占据很大优势，因为江哥之前用的是真承诺，最后一轮肯定是假承诺，而泰宇这边已经用掉了假承诺，最后一轮肯定是真承诺。不过江哥也不算一败涂地，至少静雅发现第二轮国库中没有钱后，察觉到江哥的承诺，将国库中的钱分给最先支持自己的三人，并不算将静雅排除在外，于是他又舔着脸再次站到了江哥这边。接下来将是游戏的重头戏，主持人宣布最后一轮国王竞选开始，这次获胜者将可以指定任意两位选民或者候选者淘汰出局。很快三位候选者开始拉票，这次朴议员很让人意外，表示将放弃竞选资格，转而支持剩下的两位候选者中的一位。其实明白人一眼就能看出，他这是想要利用议员助理的身份趁机站队，最后大捞一笔奖金，这是政治家惯用的手段，在明知不可为的情况下将利益最大化。不过这种做法也让议员助理心里很不是滋味，小强的承诺还和上次一样，将国库里的钱平分给支持者们。江哥随后也做出承诺，如果他竞选成功，后面的一切都由支持自己的选民说了算。在民意调查中，除了静雅明确选择支持江哥，泰宇、多情和小俊支持小强，剩下的三人再次选择中立。泰宇明白贪得无厌的他们无非是想多得到一些游说费，不过这也给了江哥反击的机会。这次他亲自出面劝说，起初大家对他很排斥，不过挡不住江哥拼命往泰宇身上泼脏水，说刚刚第二轮竞选中他只看了别人的金库，泰宇自己的金库反而没打开过，很可能国库中的钱在他那里。众人一想，确实有这种可能，于是再次开始摇摆起来。一旁的泰宇立马发现事情有变，就在他准备举手表示要来自团体游说时，전체유세를신청합니다。想不到江哥率先出手了，这时候主持人提醒剩下的时间不多了，投票将在江哥游说完立马开始。又是一番看似真情流露的演说下来，泰宇完全陷入被动，他知道不能再这样下去了，于是举手打断了江哥的发言，表示他可以打开个人金库来证明自己的清白。可江哥立马回绝，而是非常意外地提出一个赌局，如果泰宇能获胜就答应他的不合理请求。赌局非常简单，那就是猜硬币，由投掷者说出硬币是正面还是反面，另一方来判断投掷者说的是真话还是假话，如果答对了则获得一分，答错了则对方获得一分，率先集满七分的人赢得赌局。泰宇被外界称为人类测谎仪，对于这种游戏十分自信，于是立马答应下来。他能通过江哥面部的微表情轻易判断出他说的是真是假，很快就赢得六分。可到第七局时，江哥就跟换了个人似的，지금까지받으셨던말입니다。这次他居然成功骗过了泰宇，接着后面的局势越来越诡异，江哥居然连连胜利，直到将比分追平。这时候泰宇才确认江哥之前所有的微表情都是用来迷惑自己的手段而已。在关键的最后一局，泰宇决定不再看他，而是选择依靠运气，可惜这回运气并没站在他这一边，泰宇最终输掉赌局，这让在场的所有人都大吃一惊，泰宇整个人也当场呆住了。江哥更是借题发挥，告诉众人泰宇并不如传闻中的一样能够轻易猜出真相。结果毫无疑问，江哥这个深藏不露的男人最终获得了第三轮选举的胜利，他的支持者们更是欢呼雀跃，因为这将意味着大笔奖金。可江哥接下来的话无疑又让他们的心情降到冰点，因为他这一轮的承诺是假的，也就是说最后如何支配奖金和指定淘汰者还是由江哥说了算。不过他毕竟还是举办方，为了鼓励参赛选手，最终分给支持他的每个人六亿，当然静雅除外，这是作为他曾经背叛过自己的惩罚。随后他开始指定淘汰者，江哥选择的第一位是候选者朴议员，而第二位则是选民议员助理。随即他效仿多情，表示将拿出九亿元作为补偿。在这场游戏中，议员助理对自己的老上司朴议员很失望，表示他将用这笔钱作为朴议员的竞争者参加明年的市长选举。随后主持人宣布这一轮欺诈游戏圆满结束，这次泰宇可以说输得一败涂地，好在有多情和小强在旁不停安慰，这让对方心里好受许多，明白这次主要输在轻敌大意上面。想不到江哥居然是个能够操控微表情的人，
这种人在全球范围内也找不出来几个。他立马让美女同学找来江哥的资料，想不到对方是在美国长大成人的。泰宇随后又发现江哥填写的住址是假的，因为美国根本没有这处地名。巧合的是，美国的一项著名心理实验也和这地名相同。泰宇觉得两者之间肯定存在某种关联，于是打心底开始正视起江哥来。结合之前的剧情来看，这个江哥不但智力超群，作为欺诈游戏发起者的他还暗藏着一个惊天大阴谋，貌似泰宇母亲的死亡也和他有着千丝万缕的关系。泰宇也已经开始暗中调查，不知道在接下来的比赛中两位最强王者还会碰出怎样的火花。这个游戏很有意思，总计八名选手分成两组阵营，需要在24小时内将存放在对立阵营中的5亿元取回来，每次最多只能装1亿元，中途需要经过对立阵营检测员的判定，只有通过判定了才能将钱顺利带回。判定方法很简单，由检测员决定喊停还是通过，如果通过则取钱方可以顺利将钱带回自己阵营，检测员喊停则需要猜测对方取出的金额，如果猜出的金额和取出的实际金额一致或者更多，则取钱者运输失败，这笔钱归检验员所有。可如果箱子里没钱，或者检验员喊出来的金额比取出的实际金额少，则取钱者运输成功，不但取出的钱归自己所有，另外还会获得检验员喊出金额的一半作为赔偿金。所以检测员并不是喊出的金额越大越好，攻守双方都有损失金额的风险。每组4人轮流担当取钱者和检验员，总计进行30轮。如果存在对方阵营中的钱没取完，那么剩下的钱都归对方阵营所有，最终总计金额更多的一方获胜。参赛选手每人一张银行卡，里面有5亿元。游戏结束后，无论是赚了还是赔了，里面的钱都归参赛者所有。比赛开始前夕，双方选手在作战时商量对策，房间里有一扇玻璃落窗，两边都能看见对方的情况。现在已经是欺诈游戏第5轮，赢的一队将进入总决赛。善良的多情给大家打气，既然是团队赛，首先应该互相信任。谁知道小强立即泼来冷水，喜欢背叛的静雅可不算队友，他之前是站在对手江哥那边的。不知道为什么，江哥在选择这一轮的游戏队友时，并没有选择静雅，而是选择了看似和多情关系不错的小俊，所以小强有理由怀疑静雅就是内奸。静雅不由火冒三丈，和小强斗起嘴来。而另一边，江哥带领的演员和社会哥正站在窗边不停地拍掌叫好。当静雅和小强好不容易停止争吵，多情兴奋地喊道，他想到一个必胜法，每次取钱数量都是0的话，即使对方通过，他们也不会亏钱，可如果对方喊停，还可以拿到赔偿金。小强听完后非常兴奋，极力赞同他的方案。第一轮游戏时间开始，多情自告奋勇选择首发，用的正是所谓的必胜法。只见他在取款机旁晃了晃，一分钱没取，然后提着空箱子装作很吃力的样子走进检测室。只是他这拙劣的演技连自己的队友都无法直视，就别说作为演员的对手了。结果对方毫不犹豫地选择通过，这一回合下来看似多情没亏钱，可是浪费了一次取钱的机会。静雅立马认识到弊端，如果每次都不取钱，最后4个人总计20亿可就自动归对方阵营所有了，他们只要一次取钱成功就能获得比赛胜利了。小强丧气地问，那应该怎么做呢？静雅很自信表示想到了应对办法，结果他也和多情一样一分钱没取，而且还被对方猜中了。原来他也没有主意，之前只是嘴硬而已，这回轮到小强上场，采取的策略一样，不过结局也相同。队员们有些慌了，连续3轮0元，这种非常规做法对方也能猜中。一旁的泰宇始终一言未发，像是在憋着什么大招。下一回合双方角色即将互换，这回轮到江哥小队取钱，泰宇小队猜钱了，只有喊出的金额比对方取出的钱多才能将钱赢下，否则将要支付喊出金额的一半作为赔偿金。泰宇小队第一个出场的小强犹豫一会儿后选择通过，想不到对手小俊这么大胆，居然取出1亿元。队友静雅气得破口大骂，这么轻易就让对方赢走1亿元。第二轮是静雅上场，而他的对手是智商极高的江哥，他一上来并没有着急开始游戏，而是和静雅闲聊起来。江哥十分肯定静雅在泰宇团队中一直不被信任，地位相当尴尬，直到过去10分钟他才开始游戏。静雅此时已经乱了心神，不假思索地选择通过，这次他也猜错了，让江哥成功赢得1亿元。这样一来，小强对静雅间谍的身份更加怀疑了，不停追问之前的10分钟里他和江哥聊了什么。不过多情坚信静雅不会再背叛了，劝小强少说两句。泰宇见小组成员有些沮丧，决定这轮由他上场。对方小队中的演员为了赢得更多奖金，趁江哥在洗手间的功夫自作主张选择上场，可他刚取完钱来到检测室，就见泰宇指了指地上的钞票。근데여기돈떨어졌는데
演员第一时间查看自己箱子有没有关好，泰宇瞬间断定箱子里肯定有钱，于是果断喊停，并说出金额1亿元。演员气急败坏地打开箱子，这回果然让泰宇猜中，赢了这一局，泰宇小队的气氛总算有所缓和。不过静雅想不通泰宇为什么要喊1亿元。泰宇答道，这完全是运气，其实他早就想好要喊1亿元，这么做就是要让对方投鼠忌器，下次取钱时不敢为所欲为。相比这边的兴高采烈，输了1亿的演员可就麻烦了。江哥对他这种不听号令擅作主张的行为十分不满，为了防止大家再犯，江哥强行收走了3名组员的银行卡，这是用来游戏时取钱以及充值奖金的，对所有选手来说十分重要。换句话说，现在3人的生死大权都掌握在江哥手上了。这几轮下来，泰宇小队是败多胜少。静雅提议每次行动前由大家共同决策方案，最后泰宇拍板，小强担心万一泄露出去那不就完了吗，多情在旁帮腔，大家都是队友，理应相互信任才是。泰宇想了想，最终答应了静雅的提议。这回第一个上场的还是小强，大家商量决定让他取出1亿来，可没想到对方的检测员居然是江哥。两人简单聊了几句后，江哥的眼睛似乎能看穿人心，果断喊停并说出1亿元，还真被他猜中了。这回轮到多情上场，静雅提议让他取出5500万，这样绝对出人意料，可没想到这一轮的检测员还是江哥，而且又准确无误地猜中多情的取款金额，所有人都大吃一惊，这个男人难道会读心术，能够精准地猜出箱子里钞票的具体金额。 Stop, 8200万。即使箱子里没钱，他也能果断做出选择，这种逢猜必胜的架势，别说对手成员受不了，就连他自己小队的成员也有怨言。一直是江哥上场，赢来的钱自然都归他一人所有了，其他人连口汤都喝不上。泰宇见队友的信心遭受严重打击，终于开始出手破局，告诉大家想到破解之法了。在接下来的取钱环节中，大家商定让上场的多情取5000万出来，临走时泰宇拿出一张字条让他取钱时打开看，能够防止江哥的读心术。多情对他的话自然是深信不疑，他取完钱来到检测室，坐下来后就一直低着头不让江哥看见他的眼睛，可对方自然还有别的手段。泰宇直接告诉多情，他父亲之所以负债累累，有家不敢回，都是泰宇一手造成的。多情听完后满脸的不可置信，可渐渐的他又逐渐恢复理智，直接把江哥痛骂一顿，想不到你为了赢比赛居然卑鄙到使用挑拨离间的手段。江哥没想到多情会这么想，错愕间按下停止键，并说出了5000万金额。谁知道这回多情居然取出1亿元，他终于赢了一把。接着他打开公共通话器，对着江哥的几个小组成员喊道，这回多情是真的怒了，就连江哥都看傻了。静雅很奇怪，不是说好了5000万的吗，怎么变成1亿了。泰宇没有回答，而是反问道，为什么背叛。不过他质问的对象不是静雅，而是一旁的小强。原来江哥猜对取钱金额时，泰宇就猜到自己小队出现叛徒，通过观察他发现小强在窗户边通过手势给江哥发送暗语，上一回合他通过字条让多情在5000万的基础上多拿点，这是最后的试探。现在泰宇唯一想不通的是，小强为什么要选择背叛，他可是真心维护多情的。此时的小强也终于崩溃，渐渐说出了实情，原来在他第一次和江哥对战时就被对方说服，江哥承诺如果他获胜了会额外分给多情一大笔钱，让他替父亲还清债务，而且淘汰后也不用继续在欺诈游戏里痛苦挣扎了，这其实也是小强心中完美的解决方案。结果二人一拍即合，多情明白小强的动机后也生不起半分怪罪的意思，甚至还一个劲的感谢。静雅则是气得破口大骂，江哥天性狡诈，肯定还有后手，不会履行承诺的。一旁的泰宇也赞同他的推测，直到现在小强才醒悟过来，懊恼之前的鬼迷心窍，决定要狠狠报复江哥。虽然泰宇小队暂时处于劣势，可现在所有人都信心满满，团结一心，再加上高智商妖孽泰宇，一场漂亮的反击战即将展开。泰宇想到一个必胜法，那就是将钱取出后藏起来，这些还在敌对阵营中的钱想要运回己方阵营需要经过对手检测室，可如果是敌对成员运钱则完全不受限制，现在要做的就是如何买通他们替泰宇小队运钱。几人商定由人缘最好的多情出面担当说客，这轮遇到的对手是老熟人小俊，这就更方便了。多情将泰宇的战术说了出来，并承诺事成之后大家可以平分奖金，小俊听完后立刻答应下来。其实江哥小队成员已经人心浮动，上交银行卡后他们的出场次数越来越少，所有的钱基本都让江哥赢走了，最后能分多少都是他说了算。随后江哥小队中的社会哥和演员也顺利叛变，他们三人一起发来信号，一切按照计划进行。可现在还有一个最大阻碍，就是足智多谋的江哥，如果后面一直是他出场，三名背叛者也没机会帮忙运钱了。这时候泰宇发话，他有办法搞定江哥，
新一轮游戏即将开始，他先是收走大家的银行卡，迅速跑到敌对阵营中，取出卡里所有钱，将他们都藏在通风管道后，这才平复呼吸走进检测室。刚刚这些操作只是热身而已，现在才是泰宇放大招的时候。只见他一坐下来，就说出了江哥隐藏多年的秘密。原来他不但是个孤儿，还被迫参与了一项秘密实验，将几个孩子关在一起，让他们互相怀疑，互相背叛。江哥还想否认，泰宇抢先道，你现在策划的欺诈游戏不就是小时候实验的翻版吗？难以磨灭的童年阴影被再次提起，江哥终于不淡定了。猴子连忙开始游戏，结果毫无意外，他输掉了1亿元。不但如此，不要做战士，还发了好一通火。他自知已经乱了心境，可能无法应对后面的比赛，于是决定歇一歇，暂时让小俊三人上场。看来泰宇的计划成功了，之前他说出的真相并不是胡乱猜测，而是委托美女记者调查出来的结果。不过这些资料毕竟有限，后来他又委托黑客高手小俊帮忙，让他入侵江哥的电脑，看能不能得到其他有用信息。结果小俊不负所托，在第五轮游戏开始前偷偷塞给了泰宇一个 U 盘。不过他还没来得及看，就得匆匆开始比赛了。为了表示诚意，稳定人心，多情还拿出泰宇小队的3张银行卡送给对方的叛变队员，这样他们合作起来就更卖力了。几个人轮流上阵，很快开始搬钱工作。几十亿韩元的现金到底有多少？这几个成年男子轮流运了好几趟，也没全部搬完。好在社会哥大发神威，直接用桌布打包，将剩下的所有钱都搬到了泰宇阵营，顺便还将己方的钱也取出来。而正常的猜钱环节，双方都十分有默契的走个过场。不过这种反常行为很快就被聪明的江哥识破，他利用队长的职权，将他们三人的卡连带着泰宇小队给他们的3张卡统统都收了上来。不过社会哥却满不在乎，这6张卡里的钱都已经取出，而且游戏即将结束，江哥就算知道也无力回天了。只见江哥自信地笑了笑，虽然他自己无法将钱再运回去，但可以参考泰宇的办法，只要买通对方阵营中的一个人帮忙运钱就行。而泰宇小队中的静雅就是最适合人选。江哥明确告诉静雅，他已经识破泰宇的计谋，连银行卡都收上来了，现在他只能和自己合作，这样还可以多分好几倍的奖金，否则一分钱都拿不到，这是无法诱惑的条件。游戏结束后，江哥在摄像头前故意表现出懊恼的模样，想要借机麻痹泰宇几人，可细心的泰宇很快发现不对劲。他先是看到社会哥三人并没有表现出即将胜利的喜悦，再仔细看屏幕里的江哥，对方居然低着头，露出阴谋得逞的奸笑。回到作战室的江哥自觉稳操胜券，已经用不上社会哥几人，居然当着他们的面把所有银行卡都进行消磁处理，这就意味着社会哥几人在这场游戏中一分钱都收不到。看着三人痛苦的模样，江哥开心的笑了。随后他又喊来工作人员，询问这3张卡坏了能不能更换一下，想不到工作人员立马照做，原来江哥只是单纯的捉弄而已。这下三人对江哥更加不满了。很快最后一轮游戏开始，静雅如愿以偿的再次上场后，直接取出了所有现金，江哥按照协议分给他2张银行卡作为报酬，他俩自持稳操胜券，还特意在镜头面前来了个合影。泰宇小队这边见了都气得说不出话来，可万万没想到，洋洋得意的江哥正准备回去时，发现所有的现金居然还在泰宇阵营，静雅根本没有按照江哥的要求把钱运到他这边，这下江哥彻底傻眼了，想不通静雅为什么能抵挡住金钱的诱惑。其实静雅自己也很意外，之前他和江哥达成协议后，泰宇第一时间就猜到静雅想要叛变的意图，小强气得想要动手打人。就在这时，一直对静雅信任有加的多情说话了。지금제이미씨배신막을수있는사람은제이미씨자신뿐이에요어떤사람이고싶은지。也正是这番话让静雅彻底改变立场，最终泰宇小队获得这轮游戏胜利。可江哥还在嘴硬，虽然输了比赛，可他手里还有4张银行卡，获得的奖金是最多的。泰宇见状立马拿出3张卡来，原来他也发现了银行卡消磁后工作人员会补发的规则，之前给社会哥三人的银行卡都是被消过磁无效的卡，这么做就是为了防备银行卡被江哥抢走。在这局中，江哥算是输得一败涂地，不过他也不是轻易服输的人，直接放话泰宇，他还有后手，你等着接招吧。泰宇来不及考虑江哥还有什么阴谋，比赛后的第一件事就是查看小俊在赛前给他的资料，里面的内容很多，但是每件事都是超级猛料。之前多情的爸爸花掉所有积蓄购买了海天公司的股票，结果因为公司倒闭亏得血本无归，从此开启了跑路躲债的生涯。而泰宇的妈妈恰好也是被海天公司骗到跳楼自尽，泰宇为了报仇利用金融手段整垮了这家公司，
可这背后的一切都有一家海外公司操控的痕迹，而这海外公司的幕后股东就是江哥。另外，这份资料里还有江哥的详细信息，之前他公开的身份信息都是伪造的。实际上他八岁的时候就被领养去了美国，而在八岁前江哥生活的地方居然是泰宇母亲的孤儿院。此时的泰宇震惊无比，忽然多情走了进来，泰宇匆忙拔掉 U 盘，问他有什么事。多情想起游戏中江哥说的话，询问泰宇，他父亲的负债真的和你有关吗？泰宇没有立即回答，他现在脑子也很乱，承诺明天晚上会告诉他一切真相。可谁也没想到江哥的反击会来得这么快，他先是安排意外事故，让身处电梯里的小俊从高空坠落，接着他又在电视台公布了一段录像，里面的内容居然是多情父亲接受采访的录音。他讲述了自己因为购买海天公司股票导致破产的整个过程。接着电视台又公开导致海天公司破产的罪魁祸首正是泰宇。看完这则新闻后，多情眼泪不停往下流，正准备过来告诉他真相的泰宇看到这一幕，知道现在再怎么解释都晚了，气愤地质问江哥到底为什么要这么做。谁知江哥反问他，你现在还没想起小时候那段被抹去的记忆吗？泰宇则是满脸惊讶，他确实想不起来小时候和江哥相处的一切。这时候多情跑了出来，询问泰宇电视里说的都是真的吗？泰宇沉默良久，最后点头承认。多情听完后伤心不已，流着泪默默走开。此时多情父亲也从电视里看到新闻，想要打给多情解释一番，可谁知道电话还没拨通他就被一双黑手制止。多情事后也找过电视台询问父亲的踪迹，可导演答复他多情父亲再次消失不见，他们也找不到人了。好在多情是个识大体的人，而且他天生善良，伤心难过一阵后并没有真正怨恨泰宇。接下来的比赛还得继续，只是两人之间的隔阂已经无法消除。按照比赛方规定，上一轮输掉比赛的江哥小组四人将被淘汰，接下来的复活赛可以让四人中唯一的胜利者进入总决赛。小俊因为电梯事故缺席，这次只有社会哥、演员和江哥三人参加。游戏的规则很简单，每名选手获得四张牌，通过下注、跟注以及弃牌的方式赢走对手所有筹码的人将获得比赛胜利。其中四条的牌面最大，后面更小的依次是三条和一对，里面还有一张王牌，可以当任何牌使用。想不到社会哥最先发现漏洞，在发牌官洗牌时他能看清王牌所在的位置，利用这点他把下注都很准确。游戏一开始就大杀三方，最后江哥输的只剩下一亿筹码，而演员更是输光了直接出局。直到这时，之前一直隐忍不发的江哥终于出手，他先是给在场观战的泰宇发了一条短信，内容居然是多情父亲被绑架的照片，并附上位置信息。泰宇知道这是江哥支开自己的手段，可他不得不去救人。江哥确认泰宇离开后，他又要求发牌员改变洗牌方式，由原来的顺序洗牌更改为交错式洗牌。接下来的形势发生逆转，虽然社会哥还能拿到王牌，可组成的牌面仍然比不过江哥，因为他每把拿到的都是四条。结果没有任何意外，江哥成了胜利者，顺利进入总决赛。其他人有些不服，为什么江哥把把都能拿到四条？江哥笑了笑，原来他通过观察之前的比赛早就摸清所有牌的排列规律，社会哥只记得王牌的位置，但是江哥却知道所有牌的位置。两方一对比，自然高下立判。另一边，准备解救多情父亲的泰宇并没有独自前往，而是邀上和他相熟的警察一起。两人按照短信提示来到一处废弃大厦，多情父亲的影子还没看到，其中的警察就被人敲了闷棍瘫倒在地。泰宇没有去追寻袭击者，而是捡起警察的手枪继续探索。随后他发现一个绑在椅子上的假人，上面还摆着一幅画。泰宇看着这熟悉的画面，再看了看地上的井盖，一段小时候的记忆浮出脑海，两个男孩和一个女孩排成三角形，正站在井边玩着游戏。泰宇想要回忆更多，可脑袋开始剧烈疼痛起来。如无意外，两个小男孩分别是江哥和泰宇，可小女孩又是谁呢？泰宇知道这一切都是江哥的精心设计，想要破局就得尽快结束即将开始的总决赛才行。而最终 boss 江哥到底为什么要把多情和泰宇拉进欺诈游戏？他又想得到怎样的结果呢？原来他并不是单纯的为了满足心里的阴暗，小时候应该还发生过别的事情。想知道答案的朋友们记得持续关注，所有答案将在下一期揭晓。这是世界上最惊险的俄罗斯轮盘游戏，总共五名参赛者，按照站位顺序在装弹、射击和闪避中选择一种操作。因为枪里有五个子弹位，子弹没装满就射击，很有可能放空枪，浪费一次装弹机会。如果运气好成功打出子弹，那么可以继续射击直到出现空弹为止。选手还可以选择闪避，被击中后不扣血并将伤害转移给相邻的选手，不过最多只有三次闪避机会，每人总计五滴血，血槽空了被淘汰。站在最后的人将获得欺诈游戏总决赛胜利，赢得100亿韩元奖金。这种游戏对于大反派江哥来说无疑是非常被动的，因为另外四名对手泰宇、多情、小强和静雅都是盟友，
不过看他自信的模样，显然已经想好对策。很快比赛开始，起初大家枪里只有一个子弹，一号位的江哥很自然的选择中弹，可二号位的小强不这样想，虽然打中的概率只有五分之一，可加上其他盟友，胜算会大很多。可惜这次他射空了，接下来的多情也和他一样。这时候泰宇出声制止，应该先装弹后再集中对付江哥。他和静雅都选择装弹，可是江哥一点都不慌，第二回合继续填弹，其他选手也纷纷装弹。现在静雅和泰宇已经有三颗子弹，60% 的概率能射中，可泰宇想到站在一号位的江哥是最先射击的，绝对不能让他填满子弹，于是让大家下一回合开始射击，逼他放弃填弹选择闪避。想不到江哥艺高人胆大，还是选择装弹。小强很听泰宇的话，立刻开始射击，可惜又射空了。接着多情开枪，这回终于成功打掉江哥一滴血，同时也试探出他没选择闪避。接下来静雅也开枪射击，虽然中了，可惜没有触发连击，也只打掉江哥一滴血。泰宇想要追求一击必杀，没有继续射击，而是选择填弹。再次轮到小强时，他选择继续射击，想不到江哥这回选择的是闪避。根据规则，江哥不但没少血，还将伤害转移给小强，让他去掉一点血。接下来几人也不能继续攻击他了，只好选择装弹。这回泰宇终于装起五粒子弹，只要试探出江哥没有选择闪避，就能做到一击必杀。处于绝对劣势的江哥肯定不会坐以待毙，终于使出杀招。只见他忽然开口说话：大正师阿伯님소식은없으신가요？小强立刻意识到多情的父亲随时都有生命危险，之前泰宇出去了一趟没有找到，现在听江哥的意思，他必须得立即出去救人才行。已经丢掉一滴血的他没有听泰宇的命令选择闪避自保，而是开枪射击，可惜没有射中。接着多情也是空弹，想不到静雅连射两枪，可江哥这回还是选择闪避，这次伤害又转移给了小强。结果不用多说，在下一回合中，江哥选择开枪，轻易将小强淘汰出局。接下来进入游戏第二轮，所有选手装弹数量重置，而江哥淘汰了小强，将获得一把手枪作为奖励，每回合可以同时给两把枪装子弹。大家初始都有两颗子弹，泰宇决定先将自己的子弹填满，其他人直接攻击江哥，这样泰宇能率先装好五颗子弹，做到一击必杀。想不到第一回合多情就人品爆发，射掉了江哥两滴血。第二回合静雅也和他一样，接连射出两颗子弹，可江哥居然选择躲避，反而让静雅自己丢掉两滴血。由于江哥枪里只有三颗子弹，想要淘汰剩下三滴血的静雅概率低于 50%。 泰宇推测他还会选择装弹或者闪避，于是命令静雅选择装弹，可谁也没想到一向理智的江哥这一回合居然选择射击，实力不行那就运气来凑，两把手枪总共才六颗子弹，想不到江哥也是运气爆表，直接将静雅淘汰。转眼间只剩下三名选手，主持人要求中场休息，并将比赛场地换到废弃仓库。作为100亿奖金的决胜局，比赛规则也做出些许改变，这次选手将不能选择躲避，不过每人的血量增加到15滴。这是世界上最刺激的俄罗斯罗盘游戏，三名选手选择装弹或者射击，15滴血量被射空后则淘汰出局。比赛一开始，站在第一位的泰宇就做出一个惊人的举动，他居然将枪口对准了自己的搭档多情，虽然射空了，可第二回合他还是选择多情。一旁的大反派江哥则在放声大笑，原来又是他在搞鬼。中场休息时，江哥再次用多情爸爸的安慰威胁泰宇，让他先淘汰掉多情。泰宇没有更好的办法，只能选择照做，不过他并不想真的淘汰多情，所以只有一颗子弹的时候就开始射击，想要尽可能的拖延时间，让淘汰出局的小强尽快救出多情父亲。他已经猜到藏人的地点，就在江哥小时候待过的孤儿院。第三回合时，泰宇唯一的子弹射中多情，这下多情彻底爆发，认为泰宇和江哥联手了，于是在第四回合，装满子弹的多情将枪口对准泰宇，江哥则是射向多情，一轮互射下来，泰宇和多情都掉了五点血。就在这时，直播室的外面忽然出现一队警察，说道具中会有一颗真的子弹。原来此前和泰宇一起寻找多情爸爸的警察朋友回来后，发现自己的枪里少了一颗子弹，又恰好看到欺诈游戏用的枪和自己的一样，推测泰宇拿走了一颗真的子弹混进了比赛中，于是警察朋友带队来到这里要找回子弹。导演收到消息后，立刻插播广告中断比赛，将场上所有的道具子弹都换了一遍，而且还强制缩了泰宇的身，可惜并没有发现子弹。为了直播比赛正常进行，他以没有搜查令为由将警方挡在外面，可现场忙碌的人并没有发现江哥将一颗子弹偷偷放在了多情的比赛台上。原来偷子弹的并不是泰宇，而是江哥安排人将警察打晕后偷偷拿走的。现在江哥还是满血，
自觉稳操胜券的他满脸喜色，和上一轮一样，泰宇迫于江哥的胁迫，只能不停射击多情，而多情和江哥很快又填满了五颗子弹。这回江哥没再射击多情，而是选择了泰宇，心想再加上多情的射击，泰宇就会被淘汰了。可万万没想到，多情居然将对准泰宇的枪口转向了江哥。他最终还是选择相信泰宇，认为他射自己肯定有不得已的苦衷。这一回合后，泰宇还剩五滴血，江哥剩十滴，多情剩四滴。接下来泰宇没有再射击多情，而是选择装弹。很快四回合过去，三个人的子弹全都填满，江哥知道胜负就在此一举，他得想办法让多情站在自己这边才行，于是向二人说起小时候的经历。原来江哥和泰宇小时候都在泰宇母亲开的孤儿院里待过，这对最好的朋友经常玩一种相互信任的游戏，彼此对立站在井边，如果有一方先松手，那么对方就会掉进井里。年幼的女孩见了表示想要加入，可游戏还没开始，院长妈妈叫住其中一位男孩，说美国有对富豪夫妇要领养他。男孩明白，说是领养，其实是院长妈妈要把他给卖了，因为孤儿院没有收入来源，现在已经到了捉襟见肘的地步。院长妈妈好不容易拉到一笔捐款，年幼的江哥无意中听到对方提出的条件，那就是必须把孤儿院里最聪明的泰宇、江哥以及最漂亮的多情领走。可泰宇是院长的亲儿子，多情的父亲也还在，只是因为母亲生病，暂时将他寄养在这里，所以最终只有江哥一个人被领去美国，后来被迫参加了一项惨绝人寰的实验。三个小伙伴约好一起玩的信任游戏还没开始就结束了。经历整个悲惨童年的江哥回国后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报复，他先是操纵海天公司害死泰宇母亲，接着再设计欺诈游戏让泰宇来品尝被人算计的感觉。可泰宇却怒吼道，事实并不是你想的那样。多情也分不清到底谁说的是真的，顿时陷入两难的抉择。江哥不给泰宇继续辩解的机会，主动站出选手台，想要来一次近距离对决。就在这时，泰宇看到直播台上静雅忽然冲了上去，大喊着小强的名字，并翘起了大拇指。他立刻明白过来，小强成功救出了多情父亲。可泰宇正在比赛，无法接受信息，小强只好将成功的消息告诉正在现场观看比赛的静雅。于是静雅安排演员和社会哥制造混乱，他趁机冲进直播台给泰宇传递信息。这下泰宇没了顾虑，立刻告诉多情他父亲被江哥绑架的真相。江哥自知已经无力回天，立刻将子弹射向泰宇，而泰宇也选择了反击。虽然他被淘汰出局，可江哥也只剩下五滴血，多情只要将枪里的子弹射向他就能赢得比赛胜利。与此同时，导演在翻看之前的录像时，无意中发现江哥把真子弹放进多情比赛台的画面，想要阻止准备开枪的多情已经来不及。这时候泰宇看到江哥满脸释然一副解脱的表情时，瞬间猜到了什么，连忙跑过去将江哥一把推开。多情也没想到自己的枪中居然会射出一颗真子弹，吓得瘫倒在地。好在泰宇只是手臂中弹，江哥也一点事都没有。主持人随即宣布江哥的血量清零，淘汰出局，多情获得比赛胜利。画面一转，泰宇在医院中醒来，看到旁边的报纸，江哥因为涉嫌多起犯罪已经被警察抓走，旁边还有一份资料。泰宇已经猜到江哥入狱的罪证都是大难不死的小军收集的。泰宇痊愈后去看守所和江哥见了一面，从他被射中前的表情中，泰宇已经猜出江哥的求死之心，告诉他自己的母亲后来并没有接受美国富豪的交易，他宁愿关闭孤儿院也没有将江哥卖掉，只是不知道江哥后来为什么会加入恐怖实验的。江哥现在已经想开，他原本打算让多情射死泰宇的，可没想到多情最后又改变主意要朝自己开枪，他那时候就产生了一了百了的想法，因为在这种情况下就算江哥能活下来，背后的组织也不会放过他，还会开始另一项欺诈游戏。泰宇并没有将这些放在心上，而是回归到正常生活，他和多情经历了这么多，终于牵手成功。而多情得到的100亿奖金最后还是遵守承诺，平分给起初参加游戏的20人，每人5亿元，虽然不是很多，大家还得回到各自岗位上安心工作，可每个人的心态已经发生改变，有了一段崭新的人生。多情的父亲也回来了，并找到新的工作。可随后一则劲爆的新闻再次打破所有人的平静，江哥在押运过程中因为翻车而意外失踪，同时泰宇几人再次收到欺诈游戏的邀请短信。江哥被一个幕后组织救走后公开了一段视频，收到短信的人将被邀请到真实的欺诈游戏中，这次不再是综艺节目了，在某处高楼的天台上，戴着白色面具的西装男站在惊慌失措的人群面前，大声宣布欺诈游戏正式开始。就在大家还没弄明白该怎么游戏时，满脸自信的泰宇走了出来。
以上就是韩版欺诈游戏的全部内容，很多小伙伴都知道，这是翻拍自日版的同名剧集。如果真要拿两者做个比较的话，其实很难分出高低，日版在游戏设计上要更精彩些，而韩版的话，个人认为演员要更出色些。有不同意见的朋友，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是阿奇，精彩好片一网打尽，喜欢的朋友别忘了点赞订阅，咱们下期再见。